瓜是我们生活中最喜爱的一种植物，心情不好的时候看到繁花盛开自然会解心忧。一年四季都有不同的花绽放，民间传说第一个月份出生的人都会有各自花神。下面大家就和一起看看哪个是属于你的花神吗？一月的花神是兰花，花语美好高洁贤德。此月出生的人大多给人清凉舒适的感觉，虽生性温文尔雅，但却很有自己的想法，不会为凡尘俗事而折腰。二月的花神是杏花，花语坚强高雅忠贞。此出生的人有高尚的品格，且善于处事为人之道，伶俐聪慧惹人喜爱，就像杏花那般让人看了就会心生好感。三月的花神是桃花，花语爱情幸运美好。此月出生的人大多是心灵手巧型，而且性情温良，常常给人一种温顺秀美的感觉。而且三月出生的人心地善良，特别重感情爱热闹。四月的花神是牡丹，花语圆满浓情富贵。此月出生的人性格会如牡丹那样好胜，同时又不失热情大方，做事也是积极正派的那种，很有风度，大多能获得朋友的敬畏。五月的花神是石榴花，花语成熟美丽富贵子孙满堂。此月出生的人属于多情善感型，很容易激动，一双慧睛很善于揣测他人的心意，不足是极性多疑，没有自己的见解。六月的花神是莲花，花语忠贞孤傲自由。此月出生的人性情比较奔放，做事也是光明磊落的，很有青春活力，对事业也很热心，从来不会虚伪，且待人非常随和有分寸。七月的花神是玉簪花，花语脱俗冰清玉洁。此月出生的人秉性比较耿直，大多是非常伶俐的，而且能言善辩，富于幻想，同时也很有抱负，平时处事周到，是个通情达理的人。八月的花神是桂花，花语吉祥友好方直不屈。此月出生的人比较奔放，而且待人非常热情大方，行动也很敏捷，是赤胆忠心见义勇为型的，平时喜欢旅行崇尚自由。九月的花神是菊花，花语清静高洁真情长寿。此月出生的人刚情比较豪放，而且很有气魄，有独立的情感，而且在团队中有指挥才能，富有正义感，克己耐劳力非凡。十月的花神是芙蓉花，花语美艳脱俗高洁纯粹。此月出生的人都很能干，热爱文艺，而且心灵手巧，遇事能随机应变，对人也热情周到，和睦济人，深得大家尊敬和爱护。十一月的花神是山茶花，花语理想的爱谦让。此月出生的人静静成宝，与世无争，气虽美好，宛如一位优雅的山茶，在簌簌冷秋中傲然开放，令人觉得温暖，生意盎然。十二月的花神是腊梅，花语坚强傲骨高昂。此月出生的人有顽强的毅力，想象力丰富，待人热情大方，为人豪迈且比较刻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